这个被坑的车主也很多，打方向的时候有异响，方向盘呢还有震动感，它这个异响呢很有节奏的哒哒哒哒哒，根据你的速度而来的，甚至还有抖动的。你跑到维修店一看，人家告诉你传动轴坏了，要换掉，你看咋办？实际上最少90%以上的可能坏的只是这个球笼，这个球笼可以单独更换的。换总成和只换球笼，唯一的区别就是你掏的钱相差很多。这个案例跟底盘异响它比较类似，很多底盘的异响它是胶套和球头的问题。如果你去店里，人家很快就告诉你要换什么总成，听我一句劝，换一家店再去问一问，不要太容易入坑了。跟这个类似的，我还讲过压缩机的故障可以单独换电磁阀，不用整体更换压缩机总成。不知道还有多少人记得啊？强调一点，我总说能不换总成就别换，不只是为了帮大家省钱，实际上绝大多数的换配件质量和工艺都比你原装的要差很多。所以我真心的不希望大家轻易的就把这个原厂件给换掉了。但有一点，不是所有的总成我都不建议整体更换，比如方向机漏油了、分泵、总泵、真空助力泵这些东西，我强烈建议整体换掉，而不要局部维修。理解的帮老黄点赞哈。